好，坐好坐好哦。系安全带，祝行车平安。我要出发喽。等一下会介绍一下路况。那我的印象中路况就是往中寮的龙凤瀑布的方向。有分北中寮跟南中寮，但是我现在去的这是不知道是北还是南。好啦，不管，我们等一下会照一下它的营区路况给大家知道。那我们就走吧。哇，好漂亮哦！好，我先架好摄影机，我们要去前面这里这一座山，应该是啦，还是这边？有没有漂亮吧？石龙宫到了。我到这个路口有点忘记了，因为它整个拓宽之后，我不知道哪一条路哎，走吗？应该是这条小路。对对对，小路进来就有深呼吸了，有没有看到？哦，到这里，右转右转。哎呦，小黑。进来之后小心一点点，小黑借过呀，好陡啊！哇哦，超陡的。好，我们下来了营区。哇，所以先下去吧，下去。对，今天我一人独包，为了我要开始打扫。对，超认真的。这是我今天一车一人2狗独包区，然后这个营主超认真。我们到了一个营区，然后营主非常热情。我们现在到下面来走走看看一下。走，我们去前面逛逛。小熊，你要不要喝水水？我们去喝水水好不好？好，走，喝水水。便。嘿嘿。很安静哦，就是一杯红茶，很好啊。然后这个是昨天我们去鹿港蒜头酥，超好吃的。冬天一定会裂开，但是当太阳一出来的时候，哇，瞬间一定会整个脱皮。看，这是我看出去的风景。这是小熊，摸摸，等一下再给你吃肉，好棒。这是阿妹，妹，嗨，掉下来了。我现在在落羽松区，好浪漫哦。接下来是今天的重头戏，就是我人生第1台的白火炉，今天要登场喽！赶快来组装吧。它里面有1、2、
2、3、4、5，一双手套，给揉来吧。这里，也是在这个地方用，这个嘛也是用这种吗？在这个地方类似。哦，拜拜。讲讲，我的柴火炉完成喽！赞。今天的窝，我垫很厚哦，这是乳胶床垫，大概5公分左右。对，它没有很轻巧啦，不过我觉得它睡起来真的是还蛮舒服的。那银主说前面有一些，来捡一下木材吧，走。这是烧还是削？烧楠木这边可以带回去。哇！哦，这也太硬了吧！这应该烧得起来吧？这烧得起来吗？试看看，走。就先这样子喽。这是今天我要的柴。喝水水，快点喝水水。麻油猴头菇，对，今天要吃这个，然后再煮饭。这个的接近快2杯的水。这是荔枝香槟口味，它只有3%，但是它就是荔枝汽水。짠！它在流汗了。老实说，我也不知道用瓦斯要煮多久。小酷的，你看，红彤彤，哇！准备高丽菜，酷哦！哇，这只火好旺哦！我有一根玉米，这样放上去不知道会不会熟，那试看看好了。
哇，哦，好啦，算成功。这放这边还蛮方便的。但是今天天气太热了，就吃麻油猴头菇。我的玉米。Oh my love, put on your favorite dress. We'll go out tonight and then you'll rest your weary on my shoulder. Been feeling blue, but now it's time to put your boots on. Let them shine, don't keep hiding in the corner. Saturday night, the music's playing, the band is loud, the tambourine shaking, stepping on the hardwood floor. 突然觉得好热哦。前几天那个温度真的是冷到会进骨髓。到时候如果有拿烧烤炉、柴火炉来的话，应该是非常温暖。是不是都有听到鸟在叫？我们来看看玉米。这个超伟大根本就是不能吃了吧？哦，也还可以呀、这里没有超伟大，不错呢。哎呦，好，刚刚的话收回来。但也还好啊，就这一条，好香哦。From my shoulders, it's a party on a Saturday night. We'll live till we're free, till it feels just right. 妹妹，你要不要吃玉米？ Party till the end of this night. We'll lift our spirits till we see the light. The stars are fading softly in the sky. I hear the crickets call their last dance before the sun's up. The music's slowing down, but everybody's still around, dancing our troubles away. And we keep. 那今天就先这样子啦，晚安喽，拜拜。明天再带大家看一下这边的风景。我今天忘记带拖鞋，刚洗好澡。嗨，小熊，冰窗还在冒烟。好，睡觉，快点睡觉。现在大概16度。昨天我天幕拉差不多快接近一半，还蛮刚好的。等一下，我们从这里走上去，去上面这里看一下吧。这就是落羽松，这里可以容纳1帐，然后还有今天我做的容纳1帐。对，这里有一区，看一下这个地方。
这边。然后他们这里包区有坐式马桶，印象中这应该都是新的。对呀、哦，看起来简易。哦，这马桶坐式很新诶，而且看起来很高级。一个坐式的，很简单，个简易的厕所。然后这边有一区，这里有个土地公，我来拜拜一下。上面好像有一区诶，哇哦，哇！然后这里也有一区，还有一个冰箱，这个是独立使用的。然后这边还有厕所，哦，这边就是蹲式的马桶。这样，我们走回去泡茶了。我刚刚去洗锅子，真是太黑了。这不是早餐，等下再给你吃。影本部就在上面而已，就在这边。这里影本部，这边可以野餐诶。如果你们是要办那种聚餐啊，都可以来这边跟营主讲一声。这边是化妆室，然后洗澡的地方。这边还有吹风机可以使用，然后洗手槽。这是他们的龙眼木，可以跟老板买哦，1公斤好像10块钱吧。然后洗澡的地方哦，超大间，就是一个马桶，对，然后一个很大间的浴室，蹲厕都很大，因为它是主打亲子啦，厕所亲子使用都可以，是男厕，然后这女厕也是可以洗澡的。所以总共有1间、2间、3间。嗨，这只超温驯的。Hello， 狗狗。Hello， 狗狗。哇，好像一只小熊哦，狗狗。嗨。我在这边洗澡是瓦斯的，对，就是水泥地，然后淋浴间、淋浴的地方、厕所。非常干净哦，没有臭味。喵喵！哎呦，它叫喂 ！Hello， 现在太阳出来了，更漂亮。等一下收一收就要回去了。这个地方我一定还会再来的哦。如果大家喜欢的话，也可以上网搜寻，南投中寮深呼吸森林的森，对，那这上面有一些营主把它一些版规都写得很清楚。然后这边路况呢，前面已经非常的好走，然后只是说接到新路拓宽的地方到营主地方，这路的确是比较小条，但是慢慢开应该就没问题。然后下来营地的时候路比较陡，所以还是要小心开。现在落羽松都掉的差不多了啦。他们有一个水厕，今天1人2狗车泊露营成功。
点啊！我要收东西了呢，起来。喂，你很胖，妹妹，起来了。喂。下次见，拜拜。是觉得妙，哎呀，啊，完蛋了，火太大了。所以这山里面。